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菜篮子老虎遭免费打捏开撕，唤醒老上海宁买泰烧的生活记忆。菜篮子工作站开幕时，浅绿色外墙上贴了一张老虎海报，是吕德生设计的，把老虎灶变成老虎漫画的海报，钉在一块被刷成黑板的 KT 板上。老虎灶海报不是老虎灶的老虎灶，老虎灶这个2013年才在上海市区彻底消失的围绕弄堂热水而聚集的居民社交场所，可能是借来描述这个角落功能的合适名词。老上海老虎灶这个角落是一间紧贴徐汇区延庆菜市场的小房子，横幅微展厅，通过融入这个城市和地区的文化与生活，将菜场与展厅看似相互矛盾的两个场所彼此融汇。横幅微空间外观定海桥互助社的菜篮子工作站，或许能够为这个特别的场所带来更多有趣的讨论。在为期五周的时间内，菜篮子作为一个研究、对话与表达的场所，向延庆社区的本地居民和所有对日常生活所需议题感兴趣的朋友们敞开 GIF 来展厅参观游玩的街坊历史议程故事。生活还将继续，菜篮子工作站里已有的故事。杨浦区的海鲜摊贩，曾在锦江饭店担任大厨的妙老板制作青团的过程，原上海机修总长钳工，全能妈妈王阿姨钻研的鲜肉月饼秘方，定海桥价廉物美的食物与东四恩里串联的故事，以及唐家湾菜市场与爱国路社区食堂的最后一日，铜川路水产市场繁忙的清晨，铜川路水产市场的最后一天，小贩们的脸上仍挂着笑脸。唐家湾菜市场，这座上海市中心最便宜的菜场，在2017年2月24日终结了其100多年历史的记录。在2018年1月菜市场被完全夷为平地后，散落在各处的菜贩们开始了新的生活。唐家湾菜市场被夷为平地后，菜贩们开始了新的生活，这些内容被分别编成五个记录短片，挂在展厅外墙的几个显示屏上循环播放。循环播放的纪录片，这些暂存不存或虚拟的菜场和夜市，可近可远，飘忽不定，它听起来足够热烈，在心理上可以抵消室内只有零上若干度的江南式阴冷。 GIF 进入夜色的定海路，普通人的历史谁来记住。除此之外，这里还有保留于展厅墙面上的横幅风貌区规划图，常会有人经过时踌躇两秒，然后探镜头来张望，再说出同一句话：这里以前是个轮胎店，可惜在横幅风貌区的城市更新中，轮胎店已不复存在。横幅风貌区地图还有展示在外墙上的是吕德生的夜市海报，蹲在地上吸溜着面条的男人们，闪烁在小龙虾摊位上的霓虹灯和食客们模糊进夜色的背影。最特殊的竟是一张寻租帖，在内江路经营小宁波面馆的竹国庆，用工整的毛笔字在彩圈上写下了急寻店面的需求，它被当作一件书法作品张贴在展厅内的墙上。竹国庆的搬迁困境与铜川路水产市场、唐家湾菜场的命运在展厅中相撞，定海路马路菜场则因地产开发商与政府的动迁遗留纠纷成了暂时的幸存者。延庆路室内菜场、定海路马路菜场等到这些都消失，谁又会记得住？菜篮子想要记录更多普通人的历史，以及隐藏在普通人的生活史中关于这座城市的历史，消失的或仍幸存的，希望这个菜篮子能在这个寒冷冬天给你的呼吸添一丝温度。菜篮子工作